大水退去后，雪兰莪太子园大路旁堆满大型废弃物，位在当地的慈济环保站同样遭殃。看到后面的都是水，真的，我们的水真差不多有等八尺左右。之前我们三个星期我们都在外面清洗灾民的家，今天我们就回来我们的家，就环保站，大家一起协力，把这个环保站弄清楚，弄干净，之后我们就可以开始运作。不错了，房屋。因为我也是住在这个附近的灾民。我的家都差不多洗到差不多了咯，所以我就出来打扫环保站咯，弄干净它。洪水破坏力大，清扫过程眼看环保资源全部报废，志工心中难免不舍，会很心痛咯。那些物资本来是可以拿来资源，就是拿来回收的，但是现在通通都要清除掉了。我们大家要加油啊！重整我们的环保站，然后一点一滴的又把它恢复成以前那种样貌。天灾带来巨大影响，也警示人类生活造成环境严重破坏，未来环保刻不容缓，唯有时刻谨记大自然反扑教训，才能避免重蹈覆辙，带来再度伤害。麦代谢亚中胡永雄雪兰莪报道。